好，我看一下这里哦。他说 a 三方加上8倍 b 三方等于 9， 对吧？哈 ，a 加 2b 等于 3， 求 a 平方加 4b 平方。你看到这个题目有什么感觉？你观察一下题目世界关系，你看一下，这是 a， 这 a 三方，这 2b 的三次方是也是 8b 三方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叫 a， 这叫 a 平方。你把这 2b 的平方之后，是也是 4b 平方。所以说，老师可以知道它是它的三次，这 8b 三方也是 2b 的几次？三次，行不行？所以说这也是一样，这 a 平方是 a 两次 ，4b 平方是 2b 的几次？两次。所以说这题，你看一下，这好像 a 三方加 b 三方，这好像 a 加 b， 这好像 a 平方加整个 b 平方。所以说这题麻烦用什么公式？用求值公式来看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根据求值公式，老师问你 a 平方加 b 平方等于几？它等于 a 加 b 的平方减 2ab。a 三方加 b 三方等于几？它等于 a 加 b 的三次减掉 3ab 乘上 a 加 b。所以说你观察一下题目，题目意思它告诉我三次的地方等于9，告诉我这两相加等于3，是要求这两个平方相加，对不对？我一再强调，在算求值公式的时候，我只要知道 a 加 b，a 乘 b，我就可以把二次和三次给算出来了，对不对？但是题目就告诉我 a 加 2b 等于3，他们告诉我 a 乘 b 是多少，有没有说？没有。所以说这题第一件事情，麻烦你要想办法把谁算出来，把 a 乘 b 算出来，把相乘算出来。所以说我一再强调，只要考求值公式的题目。你只要找到相加，只要找到相乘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所以说这里它告诉我这个条件，告诉我这个条件。所以说我先利用这个公式，先把相乘算出来，行不行？好，怎么算？麻烦你 a 三方加上 b 三方，这样行不行？它可以写成 a 加 b 的几次？三次。我是现在把 b 的 2b 念成 b 好不好？这样公式比较好记嘛，哈。a 三方加 b 三方。它的 a 加 b 的几次？三次，减掉 3ab， 乘起来是减掉 6ab， 对不对？再乘上 a 加上 2b， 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把公式先写出来，好不好？所以说这两个公式比较，我原本就把 b 的地方变几 b？2b 嘛，所以 a 三方加上8倍 b 三方，它的 a 加 2b 的几次？3次，减掉3倍的这两相乘变 6ab， 再乘上 a。加 2b 是出来了，所以说把这代进来是几？9，这代进来是几？33方27，这样行不行？这代进来 6ab 乘上34几，减掉18倍 ab， 这样行不行？老师想请问一下，27减18倍 ab 等于 9， 可见 a 乘 b 就等于几？一是出来了。算在我知道相加，我知道相乘的，所以第二件事情求 a 平方加。4b 平方，所以带入平方的公式，我们看到它等于 a 加 2b 的两次，减掉两倍多少？这两个相乘减掉 4ab 是出来了。所以说这东西不动 ，a 加 2b 是几？3平方 9， 减掉 a 乘 b 是几？一，4乘以 4， 9减 4， 算出来答案就是几？5是出来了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哈。所以说抓住要诀，碰到求值公式。我只要知道相加，我只要知道相乘，对吧？我可以把平方，可以把三方全部都算出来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哦，把这边看一下，OK。